欢迎打开罗比频道，今天的主角是罗曼律师 Roman J. Israel Esquire。由独家新闻的编导 Dan Jeroy 自编自导 ，Denzel Washington 主演。他今年也以《罗曼律师》这部电影入围了奥斯卡的最佳男主角。一同参与演出的还有在这部电影中帅气十足的 Colin Farrell。这是一部挺好看的剧情片，单纯靠着剧本还有演员就撑起整部电影。就编剧自己下来当导演的电影来看的话，拍的是相当不错的，非常的成功。故事主要在描述丹佐华盛顿饰演的主角罗曼，他是一个有点年纪的中年大叔，走过美国70年代的社会运动，还相当富有理想主义的一个律师。他有点雅斯伯格症，不擅长跟社会上的人打交道，常常有话直说的个性让他吃了很多的亏。于是他不是一个赚了很多钱的人生胜利组，几十年来就待在一间只有两个人，然后年年亏损，被称为养老院的律师事务所里面。电影让我们看到他的生活，没有家人，他只有工作，每天还带着满满的资料，想要改革美国司法体制的愿望。有一句话说，30岁之前不是左派的话，他没有灵魂；30岁之后还是左派的人，则没有头脑。Roman 这个主角大概就是属于后者，一把年纪了还在为理想而生活着。我不知道这样算不算乳蛇，但 Roman 绝对不是一个会讨人喜欢的主角。他没有光鲜亮丽的外表，只有一个肥胖的身躯，还有着卑微又无奈，面对世代的改变充满无力感的内在。他相对于片中的 Colin Farrell 是一个没有沉沦下去的人，但他也不是一个圣人，他不能靠着圣光每天就吃饱喝足了。他有他的精神粮食没有错，但是物质上他永远没有办法获得满足。于是《罗曼律师》这部电影就是在讲这样子的一个人，一个被社会亏欠的人，在他被迫离开保护着他的小世界之后，他会面对到什么，他会怎么应对，他应该怎么做，他又选择了什么。罗曼律师最精彩的地方会是这个角色的心路历程，充满着内在的冲突，并没有很直接的想要告知你他在挣扎什么，而是让我们观众去探索、去感受，而且他的成长曲线相当的复杂、精彩、有趣。编剧把这个角色写得面面俱到，不会单纯的认同他，或者是不认同他，但肯定在看完这部电影之后是会认同 Roman 这个主角。剧本不错之外，就是看 Denzel Washington 的个人秀，他的演技一向很优秀，拿过2次奥斯卡奖，一次男配角，一次男主角。虽然常常有过于用力的演技，这部电影还是靠着他撑起了半边天。他表演得非常成功，角色建立得相当的完整。他把这个角色落寞、愤怒、悲哀、爆发、自省都诠释得相当成功。我个人非常喜欢中间的好几段戏，像是去海边的那一段啊，或者是跟人吵架的时候，还有每当回到他的家中面对他自己一个人世界的那些部分，他表现的都相当的自在好看。入围今年奥斯卡的最佳男主角，我觉得真的是实至名归。但很可惜，虽然他也做了一些为戏增胖啊的牺牲，但得奖几率应该是不高。男配角 Colin Farrell 这次演一个相当帅气的大律师。这部电影虽然没有什么法庭戏，但是律师依旧是电影当中最帅的几个行业之一。他的角色相当的意气风发，事业有成，但内心相对来说是比较虚的。尤其是遇到主角 Roman 之后，更是让他渐渐的想要有一些改变，不再是一个金钱至上的生意人。他的戏不多，但几乎每次他的出场都会让这个角色在我们心中的地位再反转一次。你会相当的好奇这个人到底在乎的是什么。这个剧本高明的地方在于这部电影没有让你看得很安稳，一直使我们很担心，会在一个很不确定剧情要怎么发展下去的状态中，直到最后的结局收得相当的漂亮。对我来说，这部电影的结局收在一个相当有高度的地方，但是收尾收得相当的俗气，那2-3分钟真的是严重破坏了这部电影的品味。不过你们可能跟我感觉不一样也说不定，这部电影整体来说是还蛮好看的。还有一点小问题，就是这部电影中有非常多的法律名词，你需要对美国的司法体制有一些认识，可能不懂的人就会有一些地方很难看懂。罗曼律师也在讲这个体制没有办法保护我们的时候该怎么办，当社会制度病了，或者是像主角的合伙人一样一开场就陷入昏迷了。我觉得这是一部针砭人心的法律电影，也是一个不错看的剧情片，是会让你去反复去思考什么是正义，什么是公平，但又不是那种大道理的方式去告诉你。
我会特别推荐给对司法体制或者是社会正义有兴趣的朋友们去欣赏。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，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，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请帮我按赞，还有把它分享出去，还有找找你的订阅钮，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，别忘了在订阅之后按一下那个小铃铛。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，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。这是罗姆频道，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影片见了，拜拜。